就代表这个爱情、亲情、友情。关心地方新亮点，台中市议员陈清龙邀集建设局新工处相关人员前来这座丰原新索桥花之道示范点会勘，目前已验收完毕，预计15号正式启用开放。我们今天就看到我们绿空廊道在我们丰原火车站的北侧我们建设局根据我们市民的一个期待它批建了一个花之道跟新索桥的这样的一个廊道。过去新索桥的所代表的意涵，能够以这样廊道，以这样的一个设计的方式重新来呈现。之前这个新索桥是在这个铁路的上方，那目前我们这个设计呢，我们的人行跟自行车道是经过我们这个新索桥的这个意象，所以我们也保留了相当的一个意涵存在。那我们让情侣走过这个地方，或是我们民众走过去，都有那种恋爱的感觉。建设局表示，新索桥花之道是配合绿空自行车廊道所规划的，整体采用自然庭园的概念，以多年生植栽为主，搭配季节时花点缀，打破传统花海设计方式，并有花精灵、爱心装置艺术等设置，代表着心心相印的意思，相当具有可看性。因为过去火车站总是一个亲情、爱情相聚相离的一个场域啦。那今天我们在丰原火车站北侧这样一样把新索桥的意象重现，我想一样可以提供给我们的情侣、我们的家人对爱情、对亲情的一个展现的一个展示的一个场域。在不同的季节，它会呈现不同的风貌，所以我们只要在日常的维护上在给予足够的养分跟水分，它就会随着四季的变化，会有不同的样貌出现。所以在这个地方呢，不管是春天、夏天、秋天、冬天，经过这边都有不一样的感受。所以我们是透过这样花之道的一个自然花园的营造来增加我们这个廊道的一个美丽的风貌。利用不同花草缤纷色彩来营造梦幻氛围，非常适合情侣约会以及亲子家庭日前来游玩。民众还可以借由不同的角度拍摄出不同的爱心样貌，在花丛间找到跳动的心，与入口端的新索造型设施相互辉映，串联成趣。邀请民众到丰原火车站这处新亮点走一走、逛一逛。